如果现在再出现一个人，你会怎么爱？我肯定还是会全身心的投入。我不是在上海活不下去，我是对这座城市没了自信，我怕我会失去最后一点尊严，我害怕失去你。一鸣，留下吧，跟我一起走吧。人家跟我们就不是一个圈子的，你这么使劲往上贴不累吗？为了雨薇不累。不是以前的刘洋了，我也不是以前的张芝芝了。要么出卖灵魂，要么献身，这些我都擅长。只有在你面前，我才可以放肆痛快地做最真实的顾小玲。我们一起敬畏来，敬畏来。